大家好，我是豆妈。现在天气一天过两季，寒热交错，稍不注意容易受寒感冒咳嗽。老一辈有一个花椒炖梨的方子，效果不错，和大家分享。梨用盐水搓洗干净，从顶部1/3处切开，挖出梨核，放入10来粒花椒，6粒冰糖，盖上，放入蒸锅，水开后计时蒸30分钟，趁热把汤汁喝掉，然后再吃掉梨肉。吃完后喉咙舒服多了。吃梨喝汤，一天吃2次，连吃3天效果好。姐妹们收藏起来吧。